我们看题目，它要比6的根号8次方，还有8的根号6次方比大小。好，那这里比较特别一点，我们要直接比，从指数比很难解。这边概念的话是这样子，我们先把它分别取 log， 都取 log。那基本上咧，如果都取 log 的话咧，如果 log 出来的结果比较大，那基本上这个值还是比较大，就是因为原本大小顺序不会因为取完 log 大顺序而改变的。那因为题目给 log 10为底2跟 log 10为底的3是它的提示，所以我们都用 log 10做底。好，我们做完面就加 log 10，所以一样6个根号8次方跟8的根号6次方 ，OK。然后在这边我们往下齁，因为这是次方，可以提到前面变系数。好，它就变根号6。哦，根号8 log 10为6，然后根号6的 log 10为8。好，那我们把这个6啊，再把它拆解成2乘 3， 8可以写成2乘2乘2。那为什么要拆成这边？是因为题目给的都是 log 10为底2跟 log 10为3，我们要由目前题目给已知来做估计。好，所以它变成根号8 log 10为底的2加 log 10为底的3，等于说我们把这里面相乘变成拆成两个 log 相加，这边有3个相乘变成拆成3个 log 相加。OK， 那题目给了 log 10为底2是不是 0.301？然后 log 3是 0.477， 所以我们把它换掉，把这个换成 0.301。 好，把它换成 0.301 跟 0.477， 同样的话这个也换成 0.301 0.30 0.31， 好，都换成 0.301 嘛。然后同样的根号8题目跟你讲，它是其实我们要先估啦，这边要先写一下根号8大约是 2.828， 根号6是 2.449 约左右，我们要把这两个换掉。好，这是 2.828， 这边换成 2.449， 所以根号6换成 2.449，然后根号8换成 2.828 带进来，那之后把我们把它乘出来，然后乘出来是 2.200466.8， 这边乘出来是 2.211447， 很明显这比较大，不，这下面比较大。那如果取 log 值比较大以后，原本值也会比较大，因为不会因为取 log 顺序改变。 OK， 所以8根号6次方大于6的根号8次方。 OK， 好，这里是这样。